的工作车，对不对？对啊，现在东西放的比较少啦。前几年连后座这些我也都是全部塞满了，现在还好，有够不一样，想开就开。我操，软体车就是这样。你这次买的很早吗？这个对啊，特斯拉第一批在9月嘛，我是10月的、啊。会想买特斯拉就是早期，就是帮人家装电动车的充电器，充电器装一装之后，看那时候早期其实充电器电动车也没几台，XS 跟纳智捷的那个电动车，然后看摸，其实我一直很感兴趣，知道吗？可是那个时候就看叉跟 S 实在是太贵了，买不下去啊。那时候其实我也煽动我家敢换电动车啊，换电动车，他们不换啊。后面Model 3出来的时候，哎呦，人那个时候一开始其实也不知道价钱就说听说大概多少钱，我想说这样子好像可以买。然后我也就自己跑去刷卡买了，买才小一好像行被在供啊。出来之后就拿它当工程车在用。这样装也蛮快的，也还好啦，就是正常速度。因为做这个东西，很多厂商做得慢，是因为他们都是外包给一般人做，所以速度做得慢。你如果给像我们是一直在做这些重复东西，对，我们做这个东西速度就很快。我那个没有墙壁的就是插立柱啊。因为我刚才有问他说有装过那种机械车位的。有啊，很多啊。对啊。全台湾第一个装机械车位是我。你看机械车位，特斯拉来讲，特斯拉原本都不想，就意愿不高了。没啦，因为机械车位会遇到一些，可能有的时候遇到一些维修跟调整上的问题啦。对啊。特斯拉厂商他们只愿意去一次，他们不会再去第二次。你要叫他们再去第二次都要等很久了。哎呀，人是咧拼速度，拼赚钱而已。所以今天车主也是买那个特斯拉最新的充电桩。这边看底下。到底啊。揭开庐山真面目哦！结婚啊，先头纱哦。这仪式。就是有遇过状况，所以怕说表面因为它的表面没有包膜。惊讲恁来讲有的手摸一摸有痕迹的是啥？有人无欢喜。我之前就遇过这一种的，摸一摸有痕迹，他不高兴啊。他们是不是看你这个有刮？不行我们在装这些东西的时候，我们都通常像特斯拉，我们不用放在箱子里面装，其他各个厂牌的。我们都把它倒盖在它的箱子里面装，因为它的设计很难装，我们都要抗低压，然后盖了后，机器上去之后再反过来接线，跟特斯拉不一样，特斯拉是底座东西先做好，然后机器扣就上去了。那么多充电桩的业者，就你怎么会找到老鹰哥？第一个，我觉得老鹰哥他其实真的经历这个，一看就我们一般讲的老腮胡，就是真的，一进来只要绕个一圈瞄一眼，大概就知道说我的线要怎么牵。然后包括说，其实你目前建筑的一个设计状况，我可以依照既有的设计状况，尽量不去破坏你建筑原本的一些原貌，包括钻洞什么的，然后以及它的走线也不会去说干扰到其他住户的车位啊，或是让住整个美观看起来其实也是有达到一定的程度，所以后来是整个评估下来就请老鹰哥这边帮忙施工做处理这样子。你现在这个要装什么？拉电源线啊。拉电源线。对，社区大楼我一定会做场摊啦。因为基本上长度的问题，我必须要给人家一个基本的报价，这样子人家才能说知道说他的工程是多少钱而且社区很多建筑的方式虽然说大同小异但是我们也可能会遇到不一样的，所以我去现场拍照做记录，然后做企划书，
我才能给社区的管委会交代。基本上都是先把管子配好之后，管子先依照现场去做好它的管路，然后把设备确定一下设备要放什么地方，然后我们把这些东西都固定起来。固定起来之后，全部上下都做好，然后最后再做拉线的动作。应该是说我是第一个开特斯拉的工人啊，开着特斯拉把特斯拉当成工程车在做的人啊。哎呀尤其是因为我从17年就开始有在帮电动车装设充电桩，所以我算很早期就开始做了很多的东西的流程跟人家的那种施工的方式。就是跟着我在做啦，比如说立柱啦，最早没有人设计立柱，没有人立柱里面会设计一个可以放箱、可以放东西的、可以放开关的这个啦。因为早期我早期在帮特斯拉做的时候，他们都是一只柱子而已。然后那时候我就跟他们讲说，你们这样子不行啊，不合法规。可是我就被他们笑啊，人家在以为我是工人嘛。哎呀。用看不起我是无差啦，机械车位应该是说最少没有人敢做，没有人愿意去承担这个责任，因为做机械车位有很多需要考虑到的方方面面的问题啊，所以做机械车位通常可以做，但是不能，我没有办法确定说一定可以做，是通常可以做然后因为机械车位它本来车位就是可以动，其实仔细去看，它本来就一条线在上面是跟着动。我们只要跟着那条线跑就好了啦。只是差在说那个环境要去注意，跟设计线路的安全性上，所以我在机械车位的设定的安全性上，我都抓得特别高了。宝英哥，你这台工作车很威呢。移动五金行。